最大的问题是第二个问题，共产党几乎在过去的不超过800天的时间，基本上已将沙特的国防系统大半已经换成了共产党的国防系统啊。大家知道吗？就在短短的不到1年的时间，沙特说现在沙特具备的导弹是过去沙特大概20年的总和，20年的总和啊，兄弟姐妹们，20年的总和，而且沙特将会有世界上最危险的导弹系统，而且来自中国。沙特的国防已经从过去购买美国战斗机，被在共产党的劝说下，就像是伊朗一样，沙特已经有大量的无人机生产线而且沙特还拥有了重要的就是水下无人潜艇和自杀式的水下无人船这对美国未来真的是太可怕，我真不知道说什么。希望美国真的能醒来，美国真的3小时就可以把沙特整个中东拿下来，一点问题没有。但拿下来的后果，你美国也完了。你不使用你最后的大杀器，你没有办法，你把沙特让他跪在你前面。